虽然分开了，彼此守，但是还是从内心祝福你。我们俩都各自安好。对不起，没有提前通知你。啊，主要还是想给你一个惊喜吧。咱们俩结婚没有一个好的仪式感，那分开就好好拜一下吧。当然，你要是不愿意的话，可以随时离开。我愿意。对不起，让大家失望。我愿陪伴你一起成长，我愿住在你心底，我愿。大伟哥，我愿曾经的忧伤，因为你。我跟敏仪呢，曾经有过一段美好的爱情，只可惜没能走到最后。还记得当时我俩结婚的时候，家里布置的真的挺喜庆的，但我还是觉得欠敏仪的。虽然我俩分开了，但是还是希望能够给你久违的仪式感，少留些遗憾。其实你没必要这样，但我还是很感动。我觉得我们两个人的婚姻很大的责任在我。你别看我平常大大咧咧的，但是我心里是一个特别脆弱、很缺乏安全感的人。也是因为我缺乏安全感，所以我一直把你看得太紧了，让你受累了，对不起。应该说对不起的是我。我真没有学会该如何经营这段婚姻。怎么带都带不进去。真的不合适。
欢迎戴过来。虽然分开了，但是还是从内心祝福你。我们俩都各自安好。我也欠你一个仪式。啥呀，湿的光光的！哎，等，这怎么这么脏啊？赶紧把鞋脱外头，你先放外头吧。行行，你别管了，一会儿我弄，我弄。洗澡啊？嗯。自己先进屋，进屋，你先，哎呀，别踩哪儿都是，自己先进屋洗了去，把自己洗干净。我天哪，这干啥去？呵，这大人孩子全弄泥头拐杖的，干嘛去了你们？你不是想让我锻炼齐墨文的野性吗？我带他去涉水捕猎了。充分的发挥了一下男性荷尔蒙，就整成这样，玩的开心，好开心。是我听敲门声听出来了，我已经好久没见他这么开心了。谢谢啊。你咋的了？我真诚的感激你啊。你天天你是不是查出啥病来了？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是真诚的在感激你啊！我们父子俩玩得很开心，对吧？你也提醒了我，让我多带他体育运动。你要有啥你就跟我说，天佑，你别瞒着我。哎，别！你别整特别突然，我受不了。不，你别这样，我是真的真诚的感谢你啊。你到底是不是查出啥来了？我很健康，儿子也很健康，我们只是玩得很开心，我感慨一下呀。那你谢谢我干啥呀？我该谢谢你啊。你肯定查出啥来了。你告诉我，你别瞒着我，你到时候突然我无法接受。我是真的感谢你。小南，我们很开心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走。涉水捕猎，有意思。